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徐老师。今天我们来讲2019年的 AMC 10A。好，我们开始吧。第一题，What's the value of 这个？那么就一步步算嘛。第一个一的九次方就是一，零的一次方零，二的零次方是一，然后二的零次方是一，一的一次方一，一的九次方还是一，一加一等于二。第二题。What's the hundredth digit of 这个？那么 hundredth digit 就要看三位，然后它这里有20，里面有五、十、15，已经有三个五的倍数了，所以这个100位是零。然后15的话，里面也有五、十、十五，也是000，最后三位，所以就是零减零等于零。好，第三题，A 和 B are born on the same day in different year and years apart。Last year, A was 5 times as old as B. This year, N's age is square of B's age. 各加了一之后，它变成了 square。那我们稍微试一下吧。比如说它是一的话，那它就变成了二和11。如果它是二呢，就变成了三和。如果它是一的话，不对，一的话是。二和六，如果是二呢，就是三和11，然后三呢就是四和16，哎，四和16就可以了，square。所以它们两个的年龄差距就应该，对，它应该就是3岁和15岁，然后过了一年变成4岁和16岁，所以年龄差距是。12年。好，第四题，A box contain 这个。What's the minimum number of balls that must be drawn from the box without replacement to guarantee that at least 15 balls of a single color will be drawn？就是说，你要考虑最差的这种情况。那最差的，把这个九个、11个、13个都拿出来，然后呢，每种颜色都拿14个。最后再拿一个，这个就是 guarantee that at least 15 balls of a single color will be drawn，那就是这个是20、33加42加1，这个是76。好，第五题，What's the greatest number of consecutive integers whose sum is 45？那我们知道45个数字肯定是可以的，因为它问的是 integer 嘛。那我们45除以45，中间那个数字是一，然后这边左右两边各22个数字，这个是可以的。但实际上还有一种更多的情况，就是它90个数字，中间两个加起来等于一，然后左边各有一些数字，然后中间两个加起来等于一的话，它零和一就可以了嘛。所以最多的是 D。好，第六题，For how many of the following types of quadrilaterals does there exist a point in the plane of the quadrilateral that is equal distant from all four vertices of the quadrilateral？就到四个角的距离相等。那我们看 square 是可以的，中间那个点；rectangle，也是可以的，也是中间那个点；rhombus 就不可以了。因为你 equal distance，你要到，四个角距离相等，那是不可能的。Parallelogram 就是平行四边形，平行四边形也是不可能的，也是不可以的。Isosceles trapezoid 就是等腰梯形，这个是可以的。这个你看，你中点上取一个点，可以到上面两个角相等。到下面两个角也相等，然后到上下两个角的距离都相等，这个是可以的。所以应该是，for how many？那就是三个。好，第七题，two lines with slope，我们画一下，two line with slope 交在22。然后一个是二分之一，一个是二，
What's the area of the triangle enclosed by these two lines and the line x 加 y 等于十？x 加 y 等于十。好，那我们要算这个面积。那这个实际上，我们先要把这几个焦点算出来，然后呢，我们只要它不是一个不规则的嘛，我们把它拼成规则的。然后减掉这三块，这三块就可以了，减掉三块规则的就可以了。那我们看一下，这个是二，这个是二，然后它这个的 slope 是二分之一嘛？那比如说这一段是二，这一段是四，那么这个点的 coordinate 就是六和四，哎，刚好可以加起来等于十。然后呢，这一段是二，这一段是四，因为它是 slope 等于二嘛。那这个的 coordinate 就是六和四，也刚好可以。所以现在我们把三个点都找出来了。那么这个正方形实际上是一个四乘以四的正方形，然后减掉一个二乘以四除以二，再减掉一个二乘以四除以二，再减掉这个是二，这个是二，再减掉一个二乘以二除以二。就是16减4减4减2，那就是答案是6。好，第八题，The figure below shows line L with a regular infinite 是无穷的哈 recurring pattern of squares and line segment. How many of the following four kinds of rigid move transformation of the plane in which this figure is drawn, other than the identity transformation will transform this figure into itself。他说，第一个，some rotation around the point of L。那这个是可以的，你想着，比如说随便一个，比如说取一个终点，然后把这个转一下，因为它是 infinity 嘛，转一下，这个转到这儿，这个转到这儿，然后这个转到这个地方，这里本来也有一个嘛，那是可以的。Some translation in the direction parallel to line L，这个也是可以的，translation。就是平移的意思。The reflection around the line L 就做一个镜面，那这个是不可以的。Some reflection across a line perpendicular to line L，perpendicular to line L 就是垂直的意思嘛。他说让沿着这个垂直的线做一个 reflection，那是不可以的。所以答案是两个。好，第九题，What's the greatest three-digit positive integer n？For which the sum of first n positive integer is not a divisor of the product of the first n positive integer。这个什么意思？那我们随便带一个试一下吧。比如说999，那么 the sum of the first n positive integer 就是一加上999乘以999除以二。is not a divisor of the product of first n integer，那就是 n 的，就是999的阶乘。就说，它就是它不能被它整除。那像这个就是可以的，因为999是可以被它整除的嘛。然后这里1000除以2，那也是这里面的约束。所以实际上就说你要一加上 n 乘上 n 除以2，不能够被 n 的阶乘整除。那么就说明一加上 n，它必须是一个 prime number，是一个质数，因为它除以二之后，它不能，它除以它如果是一个可以分解的话，那它肯定可以分解成两个更小的数，就能被它整除了。那么998加一肯定不行，997这两个是奇数，只剩下999，就996了。所以说一加上996应该是一个质数，997应该是一个质数。好的，第十题。A regular floor that is 10 feet wide and 17 feet long 17×10的 is tiled with 170个 1 foot square tile. A buck walks from one corner to the opposite corner in a straight line, including the first and last tile. How many tiles does a buck visit? 那这个我们先找找 pattern 看吧。就比如说，一个二乘以三的，你看它这样走过去，
那就需要一块、两块、三块、四块，二乘以三的是四块，是四块。然后就比如说你再画一个三乘以四的，考虑一下，这样过去的话就是一块、两块、三块、四块、五块、六块，三乘以四的是六块。那所以这个十乘以十七的肯定是十加上十七减一嘛，等于26块。为什么呢？因为它每走一块就要么向前，要么向上，所以它最终肯定就是要么向上，要么向前。所以它最终肯定是把所有的17个横的走完和所有的这个10个横的走完，然后因为有一个重复的，所以再减掉一，所以是26。好，第十一题。How many positive integer divisor of 这个 are perfect square or perfect cube？那我们先把这个因式分解一下，201可以分解成3的3乘以67，所以201的九次方是3的九次方乘以67的九次方。那这个 perfect square 呢，就是3的这个0、2、4、6、8乘上67的0、2、4、6、8都可以。这个是。比如说3的0次乘以67的2次，这个是可以的。所以前面有五个选择，后面也有5个选择，那就是五乘以五等于25个数字。然后 perfect cube 就是3的零、三六九、67的零、三六九，所以四乘以四等于16个选择，那加起来就是41个。但别忘了还有重复的，重复的就是一个六次方嘛，3的零六。和67的零六，这个是有4个，像这个就是重复的嘛，上下都算过了，所以16加25再减掉四，就是41减4，37个。好，第十二题，m computes the mean mu, the median m。And the modes of the 365 values that are in the days in the months of 2019. Thus, her data consists of 12个1, 12个2，一直到12个28，11个29，11个30，然后7个31。Let D be the median of the mode. Median of the mode. Which of following statement is true? 那我们先算 D 吧。D 是 median of the mode。Mode 就是最多的嘛，一二一直到28，这些个数字都是 mode。那 median of the mode 就是它中间的那一个，中间是14和15，那么它们两个加起来，这个 d 就是等于加起来除以二，d 就等于是4.5，d 是等于14.5。然后再算 median m，median m 的话就是，365加1除以2，183，就是第183个数字。我们要找的是第183个数字。然后183除以12会等于15余3。就前15个，那所以就是第16个数字，就是这里十二、十二、十二，最后它这个中间那个183个数字就是16，所以这个 m 就是16。最后再算 mu 吧，mu 这个数字很大，也不让用计算机，没法算。那我们就跟他们比一下吧，比如说 mu 和这个14.5比一下，你看这个。mu 的话，如果只算平均的话，比如说前一到28这个平均数就已经是14.5了，那再补上后面的那些，所以 mu 肯定是比14.5大的。然后 mu 再跟16比，你看这个 mu，如果它这里是12个19、12个30和12个31，那么一和31、二和30这个平均数刚好算出来是16嘛，但是实际上后面大的数字没有这么多。那所以 mu 肯定也是小于16的，那么就是应该是 d 小于 mu 小于这个 m，d 小于 mu 小于 m 是 e。好，第十三题，let 三角形 ABC be an isosceles triangle with BC 等于 AC 角 ACB 等于40度。
BC 等于 AC， 角 ACB 等于40度。Construct a circle with diameter BC， 你画一个这个圆。And let DE be the other intersection point of circle with side AC 和 AB。Respectively, let F be the intersection of the diagonal of the quadrilateral BCDE。他说这个是 F。What's the degree measure of BFC？然后你看它，因为它在圆上嘛，所以这个就是一个直角，因为这个是一条直径嘛，这是圆的定理哈。那么这样的话，如果它是一个等腰三角形，那相当于这是个是把角分成一半，所以这各是20度。然后，因为它是在圆里面，这里其实也是一个直角，那么这是40度，这是直角，那这个角就是50度，所以这个角 BFC 就等于180减20减50，就是110。好，第14题，for a set of four distinct lines in a plane, there are exactly n distinct points that lie on two or more of the lines. What's the sum of all possible value of n? 他说四条线，那请问四条线最多有几个交点？四条线的话，就是四个，实际上是两两相交嘛。那现在四个里面取两个，最多是六个点，就 n 最多是六个。那它是 all possible value，那 n 是五个可以吗？1 2 3 1 2 3 4 5，n 是五也是可以的。然后四个呢？四个也是可以的。三个也是可以的，两个是不可能的，最后一个也是可以的，一个也是可以的，所以就把这些加起来就是19。好，第15题，A sequence of number is defined recursively by AEAR，然后 AN 就等于这个，A2019 can be written as 这个 PQR prime integer，what is P 加 Q？那我们就要把这个数字算出来，把这 pattern 找到。A1 等于一，A2 等于1/7。那我们算一下 A3 吧。A3 等于等于一乘以这个七分之，这是一乘以1/7除以二减去1/7，就等于1/3除以1/11。A3 就是11/3，然后再算 A4。A4 就等于，7/3乘以11/3，除以7/6减去11/3，那么上面是77乘以9，下面是77，66减21，45，那么实际上就是1/5。那么实际上大家可以稍微总结一下，你看，这个就是3/3、7/3、11/3，这个是15/3，那实际上下一个我们可以预想，它就是19/3。那这个是 A4，这个是 A5，那实际上对于 A2019 来说，它就是上面是3。下面是2019乘以4减掉1，那么上面是3，下面就是8076减掉1，8075，这个已经没法约了，所以 P 加 Q 就是8078。好，第16题，a figure，那我们就把它算出来吧。我们需要算出这个东西的，先要算出这个大圆的半径，这个是一。然后这个我们知道怎么算的，就是把这个对角线相连，把这个相连，然后这个是相切的嘛，然后这里再做一个垂线，这一段是二，这一段是一，这是根号三，这是根号三，所以大圆的半径就是2倍的根号三加一，那么大圆的面积就是派 r 平方就等于派乘以2倍的根号三加一的平方，这个是等于12+1加上4倍的根号三乘以派。然后13一共有13个小圆，那就减掉13派，那减掉13派，
这个刚好是十三派减掉十三派，最后是四倍的根号三派。好，第十七题，A child builds tower using identical shape cube of different color. How many different towers with a height of 8 cube can the child build with 二三四？两个 red，三个 blue，四个 green，一个 cube left out。那实际上我们考虑。如果把它们考虑都把它们红色，这个我们这种题我们以前做过。如果把红色、绿色、蓝色都考虑成不一样，那么实际上就有九乘八，就是有九的阶乘。那最后剩下一个其实是无所谓的，就你可以考虑它还是一样的。然后呢，两个红色实际上它内部红色两个换一下，原来我们考虑是不一样，但实际上是一样的，所以要给它除掉。然后把这个三的阶乘也除掉，把四的阶乘也除掉，这个算一下，这个是九八七六五。然后呢，底下除以二，除以三乘二乘一，这个算出来是63乘以20，1260。好，那今天我们就讲到这里吧。后面的题大家有兴趣自己可以做一下。我觉得第19题和20题还可以。好的，我们下次见，拜拜。